面答案都快出来了，三、二，最后一句被电到的，一，时间到，哇，好紧张哦，来，请出题。这是伪装题吧？他来参加过专场哎，应该没问题了。好，三、二、一，亮他。不可能的。大意。好好，你们两个自扣一分，自扣一分。好，下面一道题目，请出题。后面答案都快出来了，三、二，最后一句被电到的，一，时间到，哇，好紧张哦，潇洒走一回，潇洒红尘滚滚，这有点扯吧？好了，各位这一题扣两分，请问那个潇洒走一回，我看出来，看出来，看出来，哇，你这样看得出来，可以可以，他这个属于爬虫类的，对啊，潇洒走一回，好，一起来演唱《潇洒走一回》。哇，这个是叶倩文的歌哇！哦，你看这距离现在应该有34年有，34年，这是第四届金曲奖最佳年度歌，现在是第37届了，34届了，30年前呐，你看哇，哎呦，时间哦，京城四少主题曲，红尘呀滚滚，没有了啦，都唱过了，唱过。就唱已经唱了一遍了，有毛病。啊，扣两分哦，扣两分哈。下面一题，出题。那么，谁的分数我们不太清楚，但夺金计划，我们应该先拟定逃亡计划，要不要改一下？有没有 Plan B？ 三两答 Plan B， 坚持嘛，坚持啊！坚持啦！哎呀，他们是坚持啦，没有，他们就是标准垂死挣扎，他们是直接坚持下去。这首歌女生的歌啦，所以由于啊，静止，还有那个啊，庭云，庭云厉害厉害，一起来演唱。这歌词也太神了吧！